冬天到了以后，家里身体比较弱的老人和小朋友容易口干咳嗽，咱们今天就来做一份冰糖雪梨。我们选雪梨的时候一定要选皮薄亮白这种，因为这种水梨汁水足，味道好。雪梨清洗干净后，先不要去皮，因为梨皮有着非常好的清心润肺、降火生津的功效。我们先把梨头切去，然后用小刀和勺子挖去梨心，做成梨骨，然后把雪梨装入碗中。碗中间的凹槽里面加入适量冰糖、蜂蜜、枸杞，有着很好的止咳化痰功效。喜欢吃的朋友也可以适当的多放一点，然后最后把梨头盖在雪梨上。接下来就可以上锅蒸了，蒸锅的水要一次性加足，这样避免中间开锅加水而造成的温度缺失，影响雪梨的口感。水开后，我们转小火蒸3到40分钟即可。这样做出来的冰糖蒸雪梨不仅有着非常好的止咳化痰作用，口感更是软脆相结合，非常适合老人和小孩在秋冬季节食用。你也快来试试吧！我是花花，每天更新一道中式美食，喜欢我的朋友就点个关注吧。